1000多万人看我偷穿女儿衣服，周末她去上舞蹈课了。今天来偷穿一下她的舞蹈服吧。我惦记很久了。深吸一口气，只要我穿得够快，就不会难倒我。这个配套蓬蓬裙我就不穿了，什么都遮不住。等我去换装。大家好，下走女团爱豆风，没想到走成了健身教女风。让我们跟着音乐舞动起来。OK， 风来吧，来吧，勇气大爆。去接女儿了，今年来的太早了，只能去做点无聊的事情，绝对没有炫耀。随手抓到的大宝石应该放小了。是新来的舞老师吗？哎，我不去看一下这个舞板。别笑啦，谁叫你穿我衣服的？OK， go， 来吧来吧。现在大家都知道你是我女儿了，以后去练舞的是你，就是练也是你啊。